森林湖230万豪宅长啥样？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美国海纳渔夫工作室。今天展示的是森林湖豪宅新房，此房开价230万美元左右，5卧5.5卫，室内面积3411到3711平方英尺 ，HOA 245美元每月，学区分数6分、6分、8分，基本地税1.06%。这是一栋坐落在著名森林湖 Meadows 小区的豪宅。进门挑高很舒服，每个卧室都有卫生间，客厅、餐厅、厨房空间大，宽敞气派。2楼多功能厅格局很好，次卧光线充裕，视野较好。主卧有一个阳台，也可以封进房间，显得面积更大。如果您也有兴趣购买森林湖的豪宅，可以联系我们，或者您也需要房屋买卖、出租管理，可以在描述栏找到我们的联系方式。加入我们，让您的美国房产投资一路平安。